大家好，今天来跟大家探讨的题目啊，是谁是未来的中国的政治领袖，打垮中共的政治势力在哪里？有一种观点呢非常流行，他说啊，中国不可能革命，因为中国没有领导革命的领袖人物。人家南非啊有曼德拉，缅甸有昂山素姬，中国民主派呢一个人都没有，没有领袖，大家互相不服啊，不能够一致行动，怎么能成功呢？还有一种流行的观点说啊，中国的这个反对派组织不起来，而且中共啊组织的非常好，所以说啊反对派根本打不过中共，革命不能够成功。那即使中共垮了，谁来取代中共呢？没有力量来接管。这种观点呢非常流行啊，让很多这个接受这种观点的人啊，他又对现状不满的就会感觉到非常迷茫，甚至是有一些革命派的志士不知不觉也受到影响啊，一想到前途啊就感觉到很悲观。那么今天呢，我就来给大家批判一下这两种观点，分析一下为什么说这两种观点呢是错误的。同时呢，我也给大家讲一讲啊，什么人他将来会领导中国的革命啊，什么样的力量会击垮共产党，这力量是怎么产生的。在有一些专制国家啊，反对派它是有机会啊逐步发展的，这种地方啊它就会产生领袖，产生组织。那甚至有一些专制政权底下啊，反对派它是有合法存在的这种地位的，比如说七八十年代的那个时候啊，上个世纪啊，七八十年代那个菲律宾马克思的这个专制政权底下啊，还有呢像现在的这个委内瑞拉的这个极左派的啊，马杜罗的这个专制政权底下，他们呢有反对派，而且反对派呢还有组织，有领袖，在议会还有席位。在这种国家从事反对派运动，从事革命，那你条件呢就相当有利。但是呢这些条件不是必要条件，不是非有不可的，有些国家没这样的条件，革命也照样发生了。比如说啊，在绝大多数的这个前共产主义国家，在革命爆发之前，您大家都看不见领袖啊，也看不见反对派的组织啊。又比如说啊，像在这个80年以前的这波兰，89年之前的罗马尼亚啊，没领袖，没组织，革命不是照样爆发了吗？在这些国家是先爆发革命，然后呢，这个在革命当中才涌现出来领袖，才呀发展起来组织，这些组织啊发展壮大之后，成为取代专制政权的那种力量。中国未来肯定就是走这条路，也只有这条路可走。那么在没有领袖没有组织的情况下，革命是怎么爆发的呢？我来给大家讲讲。革命呢是因为民众不满情绪达到了一个临界点，引起了共振效应啊，引起了这个抗争行动，而且这种抗争行动啊由点到面啊，引发了全国的这种抗争的浪潮。如果是有革命团队能够在这个当中起到一点推波助澜的作用，那当然呢也是更好。如果是没有这样的人，没有这样的团队，大家放心，这个暴政呢它一定会把人民一步一步的推向革命的。只要有专制政权，就一定会有革命，古今中外啊概莫能外。所以说呢，在这些啊期待变革的人，大家不要因为啊没有领袖没有组织就悲观失望。只要中共还在实行暴政，革命就一定会发生。中共过去70年已经给他们呢这个制造了很多的敌人，已经让中国社会积累了大量的不满的情绪，这种不满情绪，这种巨大的民怨，这就是革命的动力。尤其是过去6、7年啊，经济状况啊是急转直下，老百姓的生活不但没改善，而且受到的这个掠夺啊压迫是越来越重，利益被损害的越来越多。现在我们离革命这个临界点已经非常的接近了。什么时候会爆发呢？现在啊这个不满的情绪是以群体性事件的这种形式爆发出来的。大家有没有感觉到啊，最近这一段时间，那群体性事件的这个频率和规模都在逐步的增大。现在几乎是每1-2个星期就有一起规模很大的啊，引发全国关注的这种事件。那照着这一个这个经济社会的状况啊发展下去，极有可能就在今年，最迟不会超过明年，一定会
出现这种状况，就是在全国同时有五六个城市同时爆发万人以上规模的这种群体性事件，这就是革命正式开始的一个信号。因为这种同时爆发的群体性事件呢，它会产生一个共振效应，在舆论上面会产生强大的这种传播能力，这样就会起到一个全国总动员的效果，它就会把各个地区各个阶层的在过去那几十年的这个时间跨度当中积累起来的这个民怨给激发出来，就会引发全国性的这种街头抗争。没有领袖，没有组织，革命也会爆发。但是呢，这个并不意味着说是我们永远不需要领袖，不需要组织。启动革命不需要领袖和组织，但是你要想完成革命啊，要想这个成功的结束革命，实现民主宪政的目标，那就非要有组织不可，非要有领袖不可。虽然革命它是一定会发生的，但是民主它是不会自动到来的。要实现民主，就需要有民主团队，就需要有民主政党，就需要有民主的阵营，也需要有这个民主派的领袖。在革命爆发之后在这个统治秩序陷于瘫痪的时候，迅速的掌握领导权，成为领袖，迅速建立起组织，取代中共，这是民主派这个人士和民主派团队，这是大家的历史使命。我曾经问过很多的朋友国内的朋友这样一个问题，我说如果明天爆发了革命，在全国出现很多个城市同时出现了大规模街头抗议，你们怎么做？那有些朋友回答说我们马上去加入这个街头抗争的人群。有些朋友回答说咱们去冲击省政府市政府。有些朋友说咱们去占领电台电视台。我告诉大家这些答案都是错的，都是错的。因为这个问题要回答它需要一个系统性的答案。任何人想用一两句就回答这个问题，那这个答案就一定是错的。你如果是凭一时的感觉来回答这个需要系统性思考的，那你的这个回答就一定是错的。要正确的回答这个问题呢，你一定要有这个纵观全局的这种战略性的思考，要对革命的每一个方面每一个战术要点就进行反复的推演，这绝对不是一两句话能够说清楚的。我以前呢在这个共振讲堂中呢做的那些视频都是讲这个怎么样为革命做好准备，那今后呢我就要围绕这个问题就是革命开始之后怎么办这个问题，那围绕这个问题来讲我们该怎么办。好了，那今天呢就先来讲几个要点。所谓的要点呢，就是说这是关于重要问题的观点。第一个要点就是我们一定要在革命开始之后一定要抓住先机，迅速的掌握街头革命的领导权。你可以不去冲击政府，这个冲击政府也可以不去冲击政府，你可以去占领电视台也可以不占领电视台，这些都是可以做可以不做的。但是有一件事情那你是必须做的，没得选择，一定要迅速的掌握群众运动的龙头，一定要掌握这个龙头。掌握龙头就是掌握未来的发展的方向，民主运动的领导权必须要掌握。如果这个领导权呢是让毛左派或者是让中共扶植的那些伪民主派掌握了领导权，那整个街头运动就会被他们带偏方向，那民主就根本不可能实现。所以在街头革命刚刚爆发的时候，这是民主派取得领导权的最佳时机。因为那个时候大多数人他们还在恐惧即使是走上街头，大多数人也是不敢出来领头的。在这个时候，所以基本上没人竞争，只要你敢站出来，你就成了人群的领导者，你就掌握了领导权。给大家讲讲八九年的时候那时候上街的学生知识分子几十万上百万王丹、沃尔开西、柴宁这几个小青年为什么突然之间成了万众瞩目的领袖呢？并不是因为他们有什么杰出的才能，仅仅是因为他们具备一个素质，那就是勇气。我记得当年这个427大游行的时候，有一个小个子女生走在队伍最前面，不停地喊口号，拿着个喇叭，最后声音都喊哑了，不知不觉的他就成了整个队伍的领袖了。这个人就是柴宁。
所以说运动刚刚兴起的时候啊，没多少人想当领袖的，你只要有胆子，大胆的往前排走啊，只要啊这个嗓门大，不停的喊，你就能成为先锋。在革命的初期，先锋就是统帅，就是领袖，就是这么容易。所以说革命初期的时候啊，掌握这个先机非常重要。掌握了这个先机之后啊，事半功倍。失去了这个先机呢，你等到有人呢捷足先登了，那今后再去跟他们竞争，那就难了。那么具体要怎么做才能够掌握这个先机呢？首先呢，我们一定要在第一时间啊带着团队到达现场，一定要整个团队一起去，这样大家才能够啊互相分工配合，才能够发挥出最大的能量。那这个团队呢是要分成三个部分啊。第一个部分呢是走到队伍的最前面，打标语啊，拿横幅，然后拿出扩音器啊，带个喇叭，对群众啊带领群众喊口号。如果是人群聚集在一个广场，大家不动的，那就要拿一张椅子或者桌子，站在椅子桌子上面对着人群演讲喊口号。那第二部分的成员呢，就是分布在人群当中啊，当自己同道在那儿演讲喊口号的时候，你就带动着人群呢、啊、一起鼓掌啊，叫好啊。学过这个群众心理学的人大家都知道啊，当一大群人聚集在一起的时候啊，每个个人他的这个自主性啊，独立思考能力是比较差的，情绪是容易比较不容易被带动的。那民主团队呢，一部分成员在前面引导，一部分后面成员呢在底下推动，那么很容易就把整个人群的情绪啊带动起来了。那么情绪带动起来了，就能指导他们的行动。还有第三部分的这个成员啊，第三部分成员在离这个人群队伍比较远的地方，在四周观察这个维稳警察的动向，给同伴呢、啊、通风报信，这样呢整个队伍我们领导的就可以避实就虚，避开呀、啊、政府的镇压。一般来说呢，在这种革命初期啊，十几个二十个人的这种群体，你就可以呀、啊、成功的这个掌控，成功的领导这个几千人上万人。因为其他的人都是没组织的散兵游勇，我们是有组织的啊。其他的人没有团队，我们有团队，我们就比其他的人呢有一些优势。俗话说呢，是这个矮子里面拔将军，其他的人都是矮子的时候，我们只需要比他们高那么一点点啊，我们就成了矮子里面的将军了，这就掌握了领导权，这就是第一个要点。那第二个要点呢，就是掌握领导权之后，一定要迅速的把街头的人群呢组织化。刚开始上街的时候啊，你人再多都是乌合之众，因为我们这个人群呢、啊、没有组织结构啊，每一个人都是根据自己的这种喜好、自己的情绪来决定怎么行动的。那这个情绪呢，它又容易波动，来得快，去得也快，那不能够持续太久，这对革命呢、啊、非常不利。你要想让革命持续下去，就一定要把这个乌合之众啊，要把它变成一支这个队伍。这就是要进行组织化。那么怎么样搞这个组织化呢？首先就是按照某个标准啊，把这个人群啊分成不同层级的这种单位。打个比方说，比如说在武汉街头啊，有一万人抗议，这一万人呢，他是来自十个区的，我们就要按照区啊，城区把这个一万人的队伍划分成十大块。那每一个群体，十个不同的群体啊，每一个群体之前呢，就要咱们竖个大旗子或者是拉个大横幅，那么属于这个区的人就加入这个群体。那么每一个区呢，它底下又有很多不同的街道，那么我们再划分，就把这个啊人群呢按照街道来划分，这样的话更小的群体也打出自己的旗帜啊，也拉出自己的横幅，这样来自这同一个街道的这些人呢，又加入到这个，对吧，站到这个旗帜或者横幅的底下。那如果是一个队伍永远只有万八千人，那就不用太多的分层次啊，达到这么分成这么两层也就够了。那么最小的单位呢，大概有个几十上百人。这种层次啊，一般来讲呢是分得越细，组织化程度就越高。组织化程度越高呢，大家这个组织里面的人呢就能容易互相配合，这个组织的这个纪律性啊也就越强。我们这个街头革命呢，虽然是以和平抗争为主的，但是呢也可以效仿一下这个军事组织。因为世界上最有行动能力的组织是什么呢？肯定是军队啊。
军队的组织啊，它就是层级特别的分明，这个分明啊，层次特别多。所以组织化的第一个特点啊，就是把人群打的人群混成一团的，分成小的比较小的群体，小的群体下面再分。那么第二个特点呢，就是在一个群体里面呢，你还有即使是最小的这个群体啊，都要设立一个领导机构。在革命初期的时候啊，这个领导机构啊是没基本上没有人这个去竞争的，那风险太大。这个时候啊，民主团队就要当仁不让，就要把担负起啊各个层级的这种领导的责任。为了实现这一点呢，就需要我们这些民主团队啊，在平时要做好充分的准备啊，准备好足够的人力，而这些人呢，都是经过过一般的培训，有一些啊操作街头运动的经验。那我们以前在视频里面讲过，这个一个民主团队啊，核心里面有5到10个人，那外围呢有20到50个人，有了这样的规模，基本上就能够应付街头革命初期的这种组织化的需要。但我们把人群进行组织化之后，每一个层级的组织这个都由我们的人来带领这个队伍，那么我们就很容易把整个人群呢引向正确的方向，引向我们想去的方向。如果是不进行这种组织化，那么整个运动你很难向着我们所需要的方向进行的。我在这里呢还是给大家来讲一讲89年的例子。89年那批学生领袖啊，他们第一个要点就是掌握先机啊，取得领导权，他们做得很好，很勇敢，很快就担当起了这个先锋的职责，成了领袖。但是呢，他们没有掌握第二个要点，没有进行组织化。他们虽然建立了一些组织，比如说这个高校自治联合会啊这样的组织，但是呢，这种组织啊只有最上层的机构，没有基层的这种组织架构的支持，头重脚轻。那有一些大学学校他就没有成立这个高校自治联合会啊，没有成立学生自治会，那更不用说底下的系、底下的班。所以说这个组织化它不彻底、不完善。所以说这个领袖啊，学生领袖经常他们的决策得不到执行，整个学生队伍还是被大家的情绪所推着走。这个时候这些领袖表面上是领袖，实际上啊他们只是明星，他们根本指挥不动队伍，尤其是在一些关键的时候，他们不能再带着这个队伍跟他们共进退。而且呢，因为缺乏这种组织体系的支撑，学运领袖啊他表面上那点领导权他有时候啊都不太稳固。我记得呢，那次那年五四啊，北大的学生在一个操场上面集会，那时候学生领袖叫丁小平，他在台上面讲话，讲着讲着突然就有一批人冲到台上啊，有个人呢就这个控诉他说他是这个特务，然后有一个人呢又说高喊了一句说把丁小平压下去啊，几个人一冲上去就把他给压下去了，他的这个学生领袖啊就这么就被人家给干掉了啊。所以说没有这种组织架构的支撑的这种领袖啊，你是搞不长的。后来我听说在天安门广场也经常发生这种小政变，因为这个运动一旦大规模展开之后，那么很多人呢他就没有恐惧了，没恐惧的这批人呢他就出来啊，有一些有权力欲的就出来争抢这个领袖的位置。我讲这么多啊，不是说要批评那时候学生领袖，那时候啊20出头，大家没经验，这个是自然的。我的目的主要是想告诉大家，下一次革命到来的时候，我们要一定要吸取这个教训，一定要掌握革命初期的这个领导权，然后呢要用这个组织化把这种领导权给巩固下来。那么第三个呢要点就是要进行扩大化。革命呢就像逆水行舟，不进则退啊。如果是你一旦停滞了，那么你就完蛋了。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一停止这个进攻，一停止扩大化，那我们的对手啊他就会聚集更多的力量来围剿我们，那最后啊就会把我们消灭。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啊，中国发生过啊这个很多大型的这种群体型事件，但是啊没有一起无一例外最后都被镇压了，或者是被化解掉了。为什么呢？因为这些事件都有个共同特点，就是事件发展到某一个规模的时候，它就不再扩大了，就止步不前。这个时候维稳的力量就来进行围堵，就来进行打压。而他们呢因为力量大，所以说最后他一定会赢。
如果我们呢是不断的把这个运动扩大化的，它就没办法围堵了。它刚刚围堵一个广场，我们在另外一个广场啊又动员起一批抗争的人群，他们刚刚围堵了一个城市，旁边的几个城市啊又出现了抗争的人群，那么他们有再多的维稳力量，最后啊也一定会被我们拖垮。所以面对这种庞大的专制政权的时候，我们防守是防不住的，那么我们只能够是采取不断进攻的方法，不断进攻我们才能赢。历史上啊有很多这样的例子啊，没不这个举不胜举。比如说秦朝末年，秦朝军队是非常强大的，刚刚消灭了啊六个强大的诸侯国的这种正规军，但是最后结果被一群呢、桔梗而起的民兵给消灭了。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呢？汉朝的贾谊啊写过一篇《过秦论》，总结得非常好。他说啊，攻守之势异也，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啊，以前六国他之所以失败，就败就败在啊他总是防守。那后来的这些起义的农民，他们为什么得胜呢？原因就在于他们不断的采取攻势。秦朝的军队啊，你再能打，那也打也不能够啊，这个长年累月的到处跑去打仗，今天打完这个，明天打这个，最后一定会被拖垮，一定会被消灭。那另外一个例子呢，就是太平天国。太平天国早期啊，他是一路进攻，势如破竹，势头非常好。打到南京之后呢，这些人呢、这些领袖就贪图享乐，不思进取，最后呢，他就被这个清朝军队啊，又是江北大营，又是江南大营，又是湘军，又是淮军，最后包围了，最后被消灭了。革命，他就是一定要采取不断的扩张、不断的进攻的事态。那街头革命啊，武装革命如此，街头革命也是如此，要不断的扩大地盘，地域上要不断的扩大。比如说啊，我们这个团队如果是掌握了10000人的抗争队伍之后，就要把其中的一部分分到周边的城区去进行动员，让更多的人来加入，形成呢更多的这种抗争群体。当这个团队如果是掌握了整个城市这个抗争队伍之后，就要分出一部分人到附近的城市啊，周边的城市去进行动员，让那里也形成一个抗争队伍。民主团队，你如果是掌握了一个省的抗争运动，那就要分出一部分人呢到周边的省份去进行动员，那建立起啊更多的这种抗争队伍。动员的群体啊和这个和阶层你也要不断的增加啊，失业工人动员起来了，还要去动员农民，农民动员起来了，还要去动员学生，学生动员起来了，还要去动员中产阶级，去动员这个企业家啊，去动员所有的你能找得到的能够可能支持革命的人，可能参与革命的人啊，不断的扩张，不断的进攻，直到全国各个地区各个阶层都有了抗争队伍，都进行了组织化，都加入了这个民主阵营，那时候啊我们就可以停止了，我们就可以有力量来跟专制政权来进行一场大对决。所以街头革命有两个最基本的套路啊，第一个就叫做动员，第二个就叫做组织，这两个套路啊是缺一不可的，相辅相成的。我们在一个地区把人动员起来了之后，马上就进行组织化，组织化了之后呢，也不能原地踏步，又要把这个组织起来的一部分人呢要分派到周围去，那其他的阶层去进一步的进行动员啊，动员起来之后再进行组织化，这种动员和组织啊交替进行，这就是扩张革命的这种战略。有意识的运用这种战略，我们就能够很迅这个非常迅速的啊组成一个强大的政党，强大的民主阵营。有些人说啊，中共太强大了，没人能够取代他们啊。我告诉大家，将来革命兴起之后，大家只要用这种方法，几个月之内就能形成一个全国性的大政党、大阵营啊，就能形成过渡政府。这方面呢，有很多成功的例子。你比如说啊，80年的时候，波兰的工人罢工啊，罢工之后，他们很快就形成了一个全国这个团结工会。这不到一年的时间里面，团结工会啊，迅速扩张，把波兰的啊人口的1/4，将近1000万人。拉到这个团结工会这个组织体系里面，团结工会的人呢人数啊，这个是当时波兰执政党的人数的3倍。大家知道那个时候啊，波兰的抗争者所面临的压力啊是非常大的，苏联人的坦克机枪啊随时都可能镇压他们。他们在二战以后啊，
他们曾经搞过三次这个抗争，但是三次都被镇压了，这个伤亡惨重。但是最后这一次呢，他们赢得太漂亮了，他们把重点放在了组织上面，放在动员上面，而不是跟共产党去硬拼，见缝插针，他们把组织啊扩展到每一个工厂每一个社区。后来呢，波兰政府啊，苏联人他们这个把团结工会的人呢抓了10000多人，也没能够把团结工会消灭掉，因为那个时候团结工会已经成了一个庞大的政治势力，盘根错节啊，无论你多少人被抓，马上就有人替补上去把填这个空缺。到了这个地步，他们已经是立于不败之地了。等到89年，共产阵营呢啊出现了裂缝，团结工会啊马上出击，逼迫这个波兰的政府谈判，一举终结了共产的政权。现在呢，我们比80年代的这个波兰人呢、有很多有利条件了啊，我们有互联网、手机啊，这个电脑，我们传递信息更快了啊，动员更快了，组织也就更快了。波兰人能够在1年当中完成的这些工作，我们可能呢只需要半年，只需要3个月。唯一的条件就是我们一定要有动员和组织的能力啊，一定要想到去动员和组织。现在我们现在民间已经有很多的小团队了，尤其是一些啊地方性的小团队。但是据我所知呢，有一些团队啊还没有操作街头运动的能力，甚至是还没有开始思考怎么样操作街头运动这个问题。不思考这个问题啊，严格的说，只能算是清谈俱乐部。这种清谈俱乐部啊，是起不到任何积极作用的。但是呢，要把这个清谈俱乐部改变成为有行动能力的政治团队，方法也很简单，那就是啊，这些团队的成员啊，大家自我，这种俱乐部的这些人呢，大家自我培训，大家一起来探讨未来政治变化的这个走向，探讨未来可能出现的各种情形，然后呢，每一种情形之下，我们应当采取最佳的哪一种最佳的应对的策略，反复的推演，最后啊，大家都会做到对未来的形势啊胸有成竹。有了这样的团队，革命一爆发就能够迅速的掌握时机，就能够形成强大组织，就会形成强大阵营，也就自然的会产生领袖。很多中国人一提起领袖啊，就认为领袖是一个人。我告诉大家，未来中国领袖不是一个人，而是一个群体。就像啊，当年美国独立革命时期啊，那个领袖不是一个人，是一个群体一样。为什么我这么说呢？因为现阶段专制机器啊，它还在运作的时候，它是绝对不能容忍啊一个具有全国性的号召力的反对派领袖存在的。任何人一有这个苗头，这个人马上就会被消灭掉。你像刘晓波，他得了诺贝尔奖，这就决定了他必死无疑，中共一定要把他害死。王敏章、彭明他们只是在海外聚集了一批追随者，中共啊都不能容忍他们，一定要想方设法把他们绑架。所以说呢，中国的这个反抗运动的领袖只是在未来的革命当中产生的。未来运动开始之后，当全国各地同时出现了一批啊地方性的领袖人物和领袖的这个团队，那这些领袖人物啊，这些团队啊，他没有能力号召全国的，也没有资源号召全国的反抗运动，只能够在一个地区、一个城市啊，最多一个省来领导这种革命运动。所以说，这些人、这些团队啊，他必须得进行横向的联合，形成新的这种全国性的阵营。这个形成横向联合，形成民主阵营，这就是啊，我要说的第四个要点。将来的中国就会和这个200多年以前的美国一样，像美国那13个殖民地，大家横向联合形成了新的美国。将来中国也是各个地区的这个抗争运动的领袖啊，各个地区的抗争运动的团队，大家横向联合起来啊，创造一个新的国家。从现象上面看啊，这个革命呢、它是不同的这个阵营、政治阵营之间的激烈的冲突，会啊把大家的情绪啊这个充分的卷入，但有一些人他就会被这种情绪所左右，他就只会看见情绪，最后啊为斗争而斗争啊，沉迷于斗争。这样的人呢，他只是造反者，他不是革命家，不是政治家。革命家他念之在之的，他就是不断的要扩大自己的这个实力，
不断的扩大民主阵营的实力，因为只有民主阵营的实力扩大了，他对未来的这个国家制度才有话语权，才能够建立起民主宪政的架构。民主派要是没有实力，你即使是中共垮掉，民主也不会成功，各种极端的势力会把中国啊引向歧途。所以上面我讲的这四个要点，这就是时机来临的时候啊，民主派迅速扩展这个实力的啊心法要诀。那有一些国内的朋友可能看了我这个视频之后啊，可能会会心的一笑。中国民间可以说是藏龙卧虎，很多人就有这种啊杰出领袖的这种气质和才能。那时机很快就要到了，大家会有用武之地。希望大家在这个时机没有到之前，一定要充分的做好准备，一定要保护好自己的这个个人和团队。时机一到，大家高举义旗啊，全力出击，完成这个历史使命。今天呢，就讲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的收听，下次再见。